那我们刚刚已经把 CVD 电浆制成的优点介绍过了，那课程后面就一个一个的拆解，它其实已经介绍完了。那我再浏览一下把课程条列出来。首先，电浆有什么好处？所谓的 CVD 叫做化学奇想成绩，那说出来它就是利用在电浆制成里面的 CVD， 它就是利用什么呢？自由基反应，然后变成薄膜，好。那它可以在比较低的温度下得到比较高的沉积速率，因为沉积速率取决于你的化学反应的速度，而自由基的反应速度会比较快。也就是我们前面讲过，如果今天我要形成 SiO2， 我单靠硒跟 O2 的话，我要在900度C 以上产生；或者是如果只是单纯的用通甲烷跟通 N2O 要产生 SiO2， 基本上也要在700-800度左右。可是如果使用电浆的话，自由基只要300度以下就可以满了。好，我甚至看过那个期刊里面甚至有人用150度来沉积的，我一般都是用300度啊。所以通常可以在比较低的温度，在300度以下沉积薄膜。第二，电浆产生所造成的离子冲击可以用来控制薄膜的应力，刚刚也介绍过了。因为薄膜在生成的时候呢，它同时也会轰大。如果你的密度比较稀松散的话，就容易被轰大掉，然后让它想办法再继续塞进去、填充进去，更多的原子可以进去。第三个，如果你今天是用氟的话，它主要可以是石刻。那主要石刻什么材料呢？只要是跟 silicon 有关的材料，大部分都可以跟被氟石刻。那它呢叫做清洗。为什么叫清洗呢？我们前面讲过，因为电浆可以产生薄膜的沉积，而在半导体实验当中，或者在气电路制程当中呢，会使用 CVD 沉积的薄膜主要就有两种，一个叫做氧化锡，一个叫做氮化锡 ，silicon oxide 跟 silicon nitride。而在沉积的过程中，因为它是使用自由基嘛，自由基本身不带电荷量，所以当你产生自由基之后呢，自由基就是 random 的跑。所以自由基跟着跑到晶圆表面，就在晶圆表面沉积薄膜；跑到你的腔体的表面，就在腔体表面形成薄膜；跑到你的电极，就在你的电极形成薄膜。换言之，一般薄膜的沉积是整个腔体壁都会有薄膜的沉积。而你的薄膜沉积如果在腔体壁沉积很厚的时候呢，就很容易剥落，就像你的刷油漆一样，你刷越来越多层，越来越多层，干掉之后，刷掉干掉，刷了再干，刷了再干，然后最后就很容易剥落，一剥落就会造成 particle 的污染。所以当你的电浆的腔体用在薄膜沉积，沉积的薄膜达到一定的厚度的时候呢，就需要把腔体的薄膜给蚀刻掉，那这个步骤叫做清洗腔体，将腔体沉积的薄膜给清洗掉，就会使用氟的电浆原，使用氟的电浆来产生清洗的步骤，也就是将腔体壁所沉积的薄膜给去除。好，那再来，高密度电浆源具有优良的间隙填充能力，这个我们后面会再讲。好，后面再讲。所以你就知道，电浆的化学反应主要是靠自由基，自由基可以在比较低的温度下提高化学反应速率，进而增加沉积速率。那利用电浆所产生的气相沉积呢，称作为 PECVD， Plasma Enhanced Chemical Vapor Deposition。好，我们写一下 ，PECVD 是电浆在使用的时候一个很大众的仪器。Plasma enhanced chemical vapor deposition， 这就称之为 PECVD。靠的是什么呢？化学增强式的 CVD。而我们前面有介绍过什么叫 CVD， 薄膜的沉积，你的产生，你薄膜的产生，薄膜的形成靠的是化学反应，这就是这个硒。为什么叫做 chemical？ 因为你是靠化学反应来形成薄膜。
而你要形成化学反应的原材料，是气，所以就是 vapor， 所以这称之为 CVD。你薄膜的形成靠的是原材料，而且是气体的原材料发生化学反应形成薄膜的沉积，就叫做 CVD。大家了解吗？哦，所以 CVD 指的是什么？哦，利用气态的原材料，哦，经由化学反应形成薄膜沉积，形成薄膜。哇，写中文好累。啊，形成薄膜，这个事情就叫做 CVD。那所谓的化学电浆增强是代表什么呢？代表我的化学反应靠的是自由基，因为自由基就是一种增强化学反应的东西。所以利用自由基，自由基怎么来产生电浆的时候，你要有自由基。利用自由基来增强我的化学反应，那这种薄膜沉积就叫做 PECD。利用电浆里面的自由基来增强 CVD 当中的化学反应，而且原材料也是气体，因为我们是天气体拿电浆嘛，电浆就是一种中性气体分子嘛，带电荷的、带等效正电荷与负电荷的离子化气体叫电浆嘛，等量正电荷与负电荷的中性离子器，啊，这就叫 PCB。好，所以 PCB 的电浆，啊，最经典的就是阿海的沉积。要沉积 SiO2， 我的气体会通什么呢？细烷、塞类 SiH4。那它经由电子碰撞会产生 SiH2 加上 2H 加上 1， 然后 SiH2 就是个自由基。那电子也会去碰撞 N2O， 啊，一氧化二氮，或者叫硝气。变成 N2 加 O 加1，就有 O 的自由基，有 SiO2 的自由基。SiO2 的自由基跟 O 的自由基会产生 SiO2， 并且产生氢气的挥发气体，哦，氢或 OH 气的挥发气体出来，而这 SiO2 就会在薄膜表面产生。那当然，你可以用 N2O， 你也可以用 O2 啊，只是绝大部分用 N2O， 因为用 O2 的话，化学反应太快，很容易在空气中就产生 SiO2 的 particle。因为我的薄膜是希望怎样？我是希望我的自由基，我不希望它在空中就反应，我希望自由基是跑到晶圆表面后，再让它们彼此遇到，产生固态薄膜，这是我们要的。我们不希望它在空气中就产生化学反应，要，哦，所以我们通常会使用三电加 N2O。啊，那一般啊，在基底电路制造技术中，后段制程因为已经有金属了，半导体的后段制程会有使用很多的金属层来做元件之间的金属连接线，而金属啊，最早期使用金属是什么？铝，哦，很早很早以前用的是铝，但是铝呢，在500多度左右，550度就会融化，哦，或者是到现在所使用的钛，或者是细化钛，金属细化物。金属细化物对温度很敏感，一旦温度太高，它就会产生不同的结晶，不同的晶相电阻值会不同，所以呢，为了半导体制程金属化的稳定性，我们希望只要有金属出现之后的制程，温度都不要超过460度。早期都是压到200度以下，现在都要求更低，最好在460、450度以下。所以，整个晶体电路制造技术当中，金属出现金属之后的制程叫做后段制程，代表这个电路已经做到后段尾声的金属连接线，元件的制造都制造完了，你使用金属来做连接线。在出现金属之前，我们就称之为前段制程。所以整个晶体电路制造技术当中呢，我们可以借由金属的这个部分呢，可以一切分，在金属化之前叫做前段制程，金属化之后叫做后段制程。而在后段制程呢，因为会怕影响到金属的电阻值，都希望使用低温的半导体制程。所以在后段制程当中，所有的绝体的薄膜沉积，大部分都会使用电 PECVD， 电浆增强式的化学气浆沉积。
就会这样。所以因为温度这么低，如果你不使用电加，纯粹只靠这两个气体要产生化学反应哦，你的温度就要很高，不然就是怎样呢？反应速度太慢太慢太慢，所以必须要用电加。那还有一种制程一定会使用大量的 PCB， 就是什么呢？电脑的面板。大家看的电脑屏幕，电脑屏幕大家都知道，电脑屏幕上面所有的电路、所有的那个像素、画素都是坐在玻璃基板上面嘛。玻璃基板本身，当然你要买很贵的玻璃基板才会耐高温啊。一般大家都要求在600度以下的制程温度，所以上面所有的薄膜基本上都是使用 PCB 在做的。所以 PCB 对于光电产业的薄膜成绩非常重要。好，所以这就比较同样成绩 SiO2 薄膜，我可以使用低压使用热，但是气压要低的低压化学气象成绩，我也可以使用电压增强式的化学气象成绩。你会发现到什么呢？这两个相比 LPCVD 基本上是无管制程， PCD 电压通常是单片制程。如 LPCVD 是 P 样的无管制程， PCD 一般都是单片的制程。然后呢，如果你同样都是使用400度 C 的话，都是使用400度，在同样气压之下的话， LPCVD 每分钟只能度100到200 N9 的厚度，但是 PECVD 每分钟可以高达8000以上，速度差大，速度差多、可是呢，温度越低， LPCVD 的微粉均匀度就不好控制， PECVD 是比较容易控制的。好，再来前面讲到 PCB 的离子轰击可以用来控制 CVD 的薄膜运力，刚刚已经介绍过，因为你薄膜在沉积的时候可能很松散，你借由离子轰击去压它去撞它，不要太强烈，太强烈的离子轰击会变成蚀刻，因为你撞得太强烈就把它撞掉了，就是蚀刻嘛。你撞的时候不要太强烈，只是把它撞进去撞进去撞进去，反而就可以让密度变得比较紧实，薄膜会越来越紧实。就好像你拿一个面包，有没有？如果今天你去买一个菠萝面包，大家都知道菠萝面包密度哦，压下去马上就变掉了。那你如果买一堆的菠萝面包，啪全部压下去，它的密度跟面团一样，很扎实，有没有？就这样子，太稀疏的东西就很容易挤压，就很容易挤压下去。那密度越强的、密度越高的、越紧实的就不容易被压。所以你适量的离子轰击就是用来压这个薄膜，那这薄膜的密度更致密。薄膜的密度更致密呢，一加热它膨胀就会比较大，然后收缩的时候也会收缩比较多，因为原子密度高嘛，它要胀起来的时候可以胀很大，缩的时候可以缩很紧，所以它的应力会很强，它的薄膜应力会很强。那所以就要控制这个离子轰击，而离子轰击要怎么控制？就是用 RF power 控制，用 RF power 来控制，但是在 RF power 呢，它没有办法独立的控制能量的流量，它两个都会改变，所以要小心，要小心。你离子轰击如果变强了，那就不是在控制薄膜，就叫捶背，捶得太大力了，就叫做殴打。殴打跟捶背有力道的差别，要小心。那反应式的进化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如果说你的腔体周围有很多的阿塞跟 nitride， 有很多的细氧化物跟细的氮化物，你要去除这些腔体里面的薄膜的话，靠的就是 for。那一般用的气体是 CF4， CF4 是半导体厂里面高体电路制造技术里面呢，用来清洗腔体的最主要的化学物。大家知道 for 本身的腐蚀性很高 ，for 是危险气体哦，要小心。装有 for 的管路都要特别小心。佛的腐蚀性很高，更不要讲佛打成电浆之后，哇，佛的自由基凶狠，非常凶猛，非常凶猛，所以它会吃系有关的氧化物或氮化物都可以死磕，都可以变成气体，都可以变成气化物。那什么地方会看到有佛呢？基本上是钴的沉积的原材料用的是六氟化钨 WF6， WF6 它沉积的时候就会产生出氟的副产物出来，然后沉积污染。那这时候就要小心，如果你使用氟的话，钨也会被蚀刻掉，
钨也会被蚀刻掉，它不只是蚀刻绝缘层，它有部分金属也会怕寒，有些金属会怕火，有些金属跟佛的反应不是气，会是固体，比如说铝。如果各位未来有在工程师做事，你会发现到铝金属如果一旦碰到佛，比如说 BOE、buffer arsenic 或是 HF， 它马上就变成白色的氟化铝，而氟化铝是绝缘体，是绝缘体，它马上就从金属变成不可变，啊，不可变的东西。那另外就是可以透过什么呢？发光特性来判断蚀刻中值。比如说我前面讲过，我的腔体如果 coating 一层很厚的 SLO， 我在清洗的过程中，我在通氟电浆的时候，我就会产生很多的硒跟氧的副产物跑到气体电浆气体里面，我就可以看到跟硒有关的、跟铀有关的那叫什么波长出来，好发光源的频率出来。那一旦突然侦测到硒的讯号没有了，那就代表什么呢？你腔体的跟硒有关的薄膜已经被蚀刻光了，你再蚀刻下去就伤到你的腔体了，就伤害到你的腔体了。好，所以这个蚀刻中值很重要，过度都会伤害。间隙填空呢？间隙填空是为什么？它其实用到什么呢？高密度电浆里面的离子轰击。来，它的原理是什么？很简单，它是这样。什么叫做间隙填空呢？间隙填空就是说，今天假设有一个凹槽长这样，而我今天我要沉积薄膜进来，今天我要沉积薄膜进来，但是会是这么顺的、这么平滑的沉积吗？不会，因为你的沉积方式 CVD 嘛，代表什么呢？你的原材料是气态。原材料是气态的，那它就是可能是怎样呢？从四面八方会来，原材料可能四面八方都会来，每一点所看到的原材料，它收集的原材料四面八方来的，所以呢，它薄膜沉积的厚度会跟它的什么呢？跟它的原材料的到达角度有关。前面讲过什么叫到达角度？比如说这个点，它可以接收材料的方向，从零度到一百八十度方向的材料，它都可以收集。所以这个点它的原材料的到达角度在180度，而这个点呢，原材料收集的角度是270度，原材料270度，那这里呢，原材料到达只有什么呢？只有90度，所以呢，到达角度越大的，它材料来的会比较多，它最后比较厚，所以最后沉积起来是怎样呢？这里会凸出来，然后这里会凹下去，因为这里到达角度角，所以这里薄膜比较薄。哎，这里会凸出啊，这样子，就很容易造成什么呢？这个角凸出来，这个角也凸出来，一直凸，一直凸，一直凸，到最后怎样呢？底下还没有沉积进去，上面的孔洞就被封住了，那就会造成什么？这里有个空隙 ，void 在这边，那就不好了。我希望东西填进去，但填不进去，因为这里的到达角度太大。那怎么办呢？怎么办？我这里要填，我说这上面封住了。我要怎么再去填它？想办法把这里给撬掉，再撬开来。怎么撬开来？离子轰击，高能的离子轰击。高能离子轰击就会怎样呢？刚刚讲过，既然到达角度大，那就会造成什么呢？比如说这样子，它可能怎样呢？哎，这里比较厚，这样子。哎，这里也比较厚，这样子，是很容易这边就突出啊。而这时候离子轰击，轰击，轰击，轰击。有凸出来的部分，它轰击的力量就比较强，就好像你在锤东西嘛，平的东西去锤的时候，跟凸出来旋凸出来的，旋出来的东西要轰击，它比较脆弱，它比较容易被打掉，它容易被打掉，因为它下面没有东西嘛，下面是悬空的嘛，所以在轰击的时候，这里的材料就很容易被轰击掉，所以呢，你可以加强离子轰击的力道，这个离子轰击是用来蚀刻。是十颗，不是只是什么增强密度，我就是殴打他了，我不是给他呼呼而已，不是全背，我直接殴打，我在薄膜边沉积就边殴打，你突出来就打掉你，你再突出来再打掉你，他就是边沉积边殴打，有人想过吗？你在沉积电浆的过程，在薄膜沉积的时候，同时也有所谓的离子轰击吗？而我的离子轰击强一点。越强，你会发现到凸出来的地方，它被打的程度就越强，所以它最后就可以怎样呢？它最后形成薄膜，就是这里被打消下去。你一凸出来，我就把你打消下去，
所以薄膜就会变成这样子，这样子，然后就慢慢的填进来，填进来，角度就这样斜斜斜斜斜进来，这样子。哦，所以反而是怎样呢？反而是平坦的地区，哦，它凸出来就要被削掉，所以被削掉，被削掉，所以最后薄膜沉积起来是长这个样子。凹槽的地方反而是凹陷下去的，然后平坦的地方反而是天凸起来的，这个，所以说这个是在 HDPCVD 会出现的。为什么叫 HDPCVD？ 第一个，高密度产生离子冲击会比较强，因为高密度前面讲过嘛，密度越高，你的翘层电位差就会越大。第二个，因为你用到石刻了，我们前面讲过，在对于石刻的反应腔里面，气压会比较低。为什么？因为气压呢，才可以让什么呢？被石刻出来的材料赶快被抽走，被真空帮补给抽走，不要等到后续的石刻。可是气压越低，前面讲过，气压越低就越不容易形成电浆嘛，只好靠什么？磁场。所以一旦使用了磁场，这个电浆就叫做高密度电浆。实际上它密度很高吗？其实密度很低，因为电压，因为气压太低了，只在这个气压之下又才能够产生这样的程度的电浆，已经算比较了不起了。所以就称之为 HDPCVD， 高密度的电浆 ，high density 的 plasma， 然后的化学气相沉积 ，high density plasma。好，这就是来解释间隙填空，可以用 HDPCVD 来填空间隙。好，那电浆石刻来了。电浆用来做石刻呢？我在我刚刚举的例子当中，电浆用来石刻靠的是什么东西？有两个，第一个是离子化当中的离子轰击。离子轰击是物理石刻。什么叫物理石刻？就是直接把你敲掉。我不是跟你发生化学反应，我是利用碰撞的机制把原子给撞掉，这叫做物理石刻。那化学石刻是什么？有经过化学反应产生出来的化学石刻。所以整个电浆当中用来做石刻的。有两个，第一个离子化碰撞所产生的离子会去轰击，轰击就是个物理石刻。第二个是什么呢？分解碰撞产生的自由基，而你的自由基跟薄膜产生的化学反应所形成的副产物，只要是气，它就是个移除过程。就像刚刚讲的氟嘛，氟去碰到 SiO2 或是碰到 silicon， 它会跟 silicon 反应变成 SiF4 给气化掉。好，那这两个差别差很大是什么呢？如果今天你用的是离子轰击，离子本身带有电荷就可以受到电子的作用力。那这个离子的轰击就是有方向性的。我的电子叫它往下，它就是往下轰，但我的石刻就是以这个方向为主去轰击它。可是如果是使用自由基的话，自由基有没有带电荷量？没有哦。AB 分解成 A 跟分解成 B， 它是不带电的，它也是中性的粒子，所以呢，它不具方向性，它是四处去扩散的，所以一碰到就分解，碰到就发生反应就石刻了，所以它有点近似于用化学溶液去石刻的那种感觉，所以它就是没有方向性的，它是等向性的，所以电浆石刻，如果你使用的是离子轰击，你就具有非等向性石刻。但是如果你使用的是自由基的这种化学石刻的话，那它就是等向性石刻。哦，这后面会再相互提到，这边先讲。哦，所以如果你要形成好的非等向性，也就是你想要持续很直的形状，前面的黄光开出来方方的，石刻的时候你要很直的石刻下去，你主要靠的是什么？你要靠物理石刻能做到，纯化学石刻是做不到的。纯化学石刻是等向性的，它四面八方都会反应。所以一旦刺凹下去，它就向侧边也跟着反应，就向侧边也石刻下去，最后就变成一个怎样的？应该是直的，就它向内凹进去了。好，那再来，干湿石刻的好处是什么呢？化学消耗量，因为它是用气体，它不是用液体，在溶解的时候，你大部分的你还没有到溶液饱和，你就会换掉新的化学溶液了。因为化学溶液只要泡久了，它的反应速率会改变。那一般半导体制程当中呢，化学溶液呢，每用的一阵就会赶快换掉，以免石刻速率变异太多，所以它蛮浪费的。可是用气体的话，哦，就可以怎样呢？消耗量比较少，哦，然后又可以达到高的石刻率，因为使用自由基。哦，那选择你跟选择你在后面石刻章节会讲到。
所以十颗轮廓的控制靠的就是要物理攻击，物理攻击才可以做到好的十颗控制，就好像怎样的，你要雕刻一样。你要有方向性的去雕它，有方向去雕它才可以雕出你要的形状。如果是没有方向性的，那最后就会糊掉，最后就四面八方全部都死掉。越凸出来的东西，表面积越大的东西，石刻出去反而越快。所以呢，干式所利用原材料是气体的石刻叫做干式石刻。你的原材料是气体的，就叫干式石刻。你的石刻过程中，你使用的原材料是气体的原材料，就叫干式石刻。那干式石刻当中呢，纯物理石刻就是离子攻击，纯化学石刻靠的就是自由基反应。而如果你要做出好的轮廓的话，物理石刻是必不可免的，纯化学石刻绝对不好，纯化学石刻没有办法做出好的表面来。那再来，因为石刻的过程中，石刻的过程中包含什么呢？被石刻掉的东西要被移除掉。要被移除掉材料，副材料容易移除出来，你的气压就要低，气压越高，空气中粒子数量越高，你产生反应之后，后面的原材料就进不去啊，因为里面反应的副材料来不及跑出来的话，后面的原材料就没办法再进去了，那它的反应就会有所谓的 loading effect 负载效应就出来，这我们前面有介绍过，好，所以你就可以看到离子轰击，要透过什么呢？比较低的压力，因为你是石刻，你石刻的话压力要低，压力要低有两个好处，第一个产生的副产物容易跑出来，第二个气压低，平均自由路径长，不容易发生碰撞。那离子的平均自由路径一长的话，平均自由路径长可以减少离子碰撞，那它的能量就会比较强，以及怎样呢？我离子受到电场作用力。我如果中间就发生跟空气粒子发生碰撞，那我离子的轰击的角度就会歪掉。也就是说，我气压如果不够低的话，我虽然给了电场，离子要往下流，可是我只要空气中还有其他气体分子，我就很容易发生碰撞而偏折嘛，偏折。那一偏折之后呢，我要垂直吃砍下去，就不小心歪掉了，你的形状就会比较差一点。所以你形状要越完美的话，你的气压就要越低。可以减少碰撞所产生的散射，离子散射，它时刻的方向就会更准确，那轮廓就会更好。好，所以为了要同时兼顾什么呢？要同时兼顾方向性跟反应速度。这时候讲，纯物理时刻的缺点是什么？它的优点是它方向性很好，缺点是什么？你只要靠殴打把东西撞击出去，你的时刻效率就会很慢，因为你一定要把它轰到，把它轰掉的话，要么就是要能量很高，如果你能量没有那么高的话，你的速度就会很慢。而使用自由基的好处是什么呢？我可以反应很快，我化学反应活性很强，但是缺点是没有方向性。那要怎样做才可以既有方向性，又可以反应的很快呢？两个结合。两个同时结合，怎么结合呢？我利用离子轰击，把你要轰击的材料的表面的化学键一打断，打断的化学键的活性就比较强。这时候通过自由基，有被打断的键键比较容易反应，如果没有被打断的键键，它就比较不太反应的话，那它就可以增强什么呢？被打断键键，也就是被离子轰击到的部分呢，键键被打断，而这键键暴露在电浆里面的自由基的时候，自由基就很容易跟它产生化学反应，增加化学反应速率。那这个字叫做 I reactive ion H， 反应式离子集合，这就称之为反应式离子集合。纯轰击好方向性，但速度慢。纯自由基化学石刻反应速度快，但是方向性差，所以截长补短就发明出了这个 RI。 Reactive 的 Ion H， 反应式离子石刻，它靠的是什么呢？它靠的是，如果这里有光柱，这里有光柱，它靠的是什么呢？假如这里有薄膜，我用离子轰击，我离子轰击打来，把这里打成很多的断件，打成很多断件，然后呢，自由基一来，
就很容易跟断键反应，跟断键反应，跟断键反应。而反而侧面的地方如果没有打成断键，自由进碰到它还不见得会立即反应，但是只要跟断键一碰到就马上反应。换言之，有断键的化学反应速率快，没断键的化学反应速率慢，不是不会，会，但是反应速率比较慢。所以就导致怎样呢？只有被轰击到的地方会消耗的特别快，会被消耗的特别快。而且因为离子轰击有方向性，所以它反应速率快的方向是由离子轰击所决定。它反应速率快的方向，所以它同时可以兼顾什么呢？方向性跟化学反应速率，也就是时刻率。好，就是时刻率。而这一部分呢，这一部分的 RIE 呢，在时刻那个章节会再仔细的介绍。时刻的章节就会直接有速率表给各位。我就想说，特别章图啊，就发现啊，它放在时刻的章节，没有放在定量章节。所以定量章节要知道的基本常识，我们都已经介绍完了。那它像只在内部细项讲，可这些细项的部分在各个章节，在时刻的章节或是磨墨成绩的章节，都会在比例特别拿出来讲。那石刻重点刚才讲过，可以借由副产物的发光来判断这个活物被石刻完了没有。如果这个副产物，如果说这个石刻的东西完全被移除了，就没有这个东西相关的副产物的话，那你就测不到这个副产物的频率了，因为必须要电压里面还有这个副产物，它才会发出副产物所有的光源嘛。而枪里又是在低压的环境中，所以气体会一直被抽掉，会一直被抽掉，而反气会一直在冲进来。所以每一次的发光都是新的气体进来，跟新的副产物产生的。一旦你的副产物啊，一旦你要石刻的副产物已经完全没有的话，那就是判断石刻停了。那使用气态的化学原料总是会比较少，比液体要来的少。好，那建筑刚才已经介绍过，什么叫建筑？建筑就是将你想要建筑的材料的块材，我们称之为瓦材。放在比较小面积的电极上面，让离子轰击，通常是用惰性气体的，用 N2 或者是用阿港跟 N2 去轰击它，轰击它把瓦材的表面原子撞断，撞出来之后呢，让它溅射到晶圆表面，然后吸附在晶圆表面，形成薄膜的沉积，这叫做建筑 spanner。所以 spanner 主要还是要靠电浆哦，电浆里面的离子。那 spanner 所产生的薄膜的质量比较高，杂质较少，较有较好的导电特性。因为这种沉积呢，刚刚前面讲过，薄膜沉积既然有所谓的 CVD 化学气样沉积，有化学必定有物理，所以薄膜的沉积除了分为 CVD， 还有物理气样沉积，叫做 PVD。而 PVD 呢？好，这时候就直接来讲，后面薄膜沉积会讲到，我们先讲。既然有 CVD， 那一定会有所谓的 PVD， physical 的 vapor deposition。换言之，代表什么呢？有 vapor 就刚讲过，代表什么？原材料是气体。好，只是怎样呢？它靠的不是化学反应，它靠的是物理反应。物理机制，物理机制所产生的。那一般的 PVD 主要可以分为几种？第一个 spanner 建筑，第一个叫做建筑。spanner 建筑就是将材料利用物理轰击。把材料给轰出来之后，建设到晶圆表面，这个材料被拿出来打到晶圆表面之后，就变成薄膜沉积，这个就称之为物理气样沉积的一种，因为它不是只有化学反应，它用的是物理轰击。还有另外一种叫做什么呢？蒸镀。什么叫蒸镀？将你要镀的薄膜的原材料给加热，加热到它变成蒸汽。变成蒸汽之后呢，它就会蒸汽就会挥发上，然后呢，你的晶圆呢就放在蒸镀材料的上方，使得怎样呢？把材被加热之后，它挥发成气体，
气体之后呢，会往上挥发之后呢，碰到氢原表面呢，氢原表面没有加热，它马上又再怎样呢？分子就在这上面再排列完，就形成薄膜了。这叫做蒸镀。而蒸镀呢，主要有两种，一种叫做 thermal coating。thermal coating 的原理有点像是使用加热显学啦，就是说将你的材料放在一个承载干锅上面，然后这个干锅呢通电流给它，电流经过金属就会产生热，然后呢这个热强到什么呢？你的材料会溶解，那就会挥发。好，所以一种叫做 thermal coater， 好 ，thermal coater， 热蒸镀。另外一个叫做电子枪蒸镀一杠，你们自己选。那它使用什么？使用电子束加热，因为电子给它能量之后，它变成电子束。电子束达到靶材表面的时候呢，电子束的能量就传达给靶材，而这个能量就会转换成热。一样都是热，一种是什么呢？直接将干锅加热，材料放在干锅里面，然后你加入这个金属干锅，让材料溶解产生蒸汽，这叫做 thermal coater。另外一种叫做电子枪蒸镀机是什么呢？利用电子束打到靶材表面，靶材表面被电子束撞到后，电子束的能量会转成热，传达给靶材，靶材就会溶解挥发出来，这样子。所以一杠是单点式的加热 ，thermocouple 是整个干锅的加热，这个称之为物理气象蒸汽。而其中跟电压有关的就是监督。所以你会看到，电浆对薄膜而言，我可以让它变成薄膜沉积 CDD， 也可以让它用作蚀刻。我既可以利用自由基化学反应形成固态薄膜，变成薄膜沉积，也可以产生什么呢？气态化学副产物，就变成蚀刻。那这两个有什么差异呢？薄膜沉积是添加材料到晶圆表面。蚀刻是将材料从晶圆表面移除叫蚀刻，所以一个是添加制成，一个是移除制成，这个很清楚。而如果是移除制成的话，压力就比较低，因为压力要比较低才能方便于什么，在移除的过程中，要移除的东西容易进出，容易离开，才能够好好的蚀刻。所以沉积跟移除呢，它们所使用的腔体压力不同。如果是移除的话，压力会比沉积的腔体压力还来得低。因为腔体压力低有助于什么呢？第一个离子轰击，离子轰击会比较好。第二个离子轰击比较好。第二个是什么呢？你产生副产物的时候，这副产物容易跑出来，让它可以尽快的离开晶圆表面，可以容易出来，赶快抽气，赶快把它抽走，赶快把它移除。所以比较低的压力可以有利于增加离子轰击，并且也有利于移除副产物的速率。所以沉积跟蚀刻在电浆的腔体来讲，最大的设计不同，第一个是压力，第二个是什么呢？我刚刚讲过，既然有离子轰击嘛，电极的面积就可以不对称，所以移除还有另外一个特色是什么？电极的面积可能比较小，因为它要增加离子轰击嘛，它的面积就比较小，增加自我电压。好，这边是讲到电浆的东西了，我们休息一下之后来讲电浆的一体设计，它会有什么样不同的考量？等一下休息一下，剩下最后的部分讲完，记得下班是。